朋友们好，冰箱我们都是拿它来保鲜食物，但是冰箱这3样东西不能放，很多人却还不清楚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学习一下吧。1. 鸡蛋不能放进冰箱，因为鸡蛋外壳会有很多鸡的排泄物，而这种排泄物上面会有很多的细菌，比如说沙门氏菌。沙门氏菌是一种非常容易致病的细菌，如果放进冰箱保鲜，冰箱里其他的食物很有可能就会受到感染。比如说这一个果冻上面就布满了沙门氏菌，如果小孩子吃进去，对身体一定有很大的危害，所以鸡蛋最好不要放冰箱。第二，香蕉不能放冰箱。很多朋友喜欢吃水果，吃不完放进冰箱保存是对的，但是香蕉却不能放进冰箱，因为香蕉放进冰箱就会有很多的水分，香蕉皮上面的水分就会导致香蕉快速的腐烂，所以如果把香蕉放在外面还能放个4-5天，放进冰箱1-2天就发黑不能吃了，这样就会非常的浪费，不是所有水果都能放冰箱。3. 蜂蜜不能放进冰箱。很多朋友蜂蜜打开盖子之后一般都是放进冰箱保存，其实这个方法是错误的。如果把蜂蜜放进冰箱保存都会结晶，结晶的蜂蜜虽然说也是可以吃的，但是口感相对于这种液体的蜂蜜来说会差很多。其实蜂蜜的保质期是非常长的，只要把它给密封好，放在外面常温状态下保存，至少几年也不会坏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啦。你还知道冰箱哪些食物不能放吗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更多使用妙招，请大家关注说生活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